有机它不是只有在餐桌上的一个概念，也不是一个消费的行为，而是透过这个消费的行为，我想让更多人能够去重视到我们现在目前我们的大地的环境。所以呢，看起来我们是在吃有机，事实上我们也是在友善我们的环境跟我们的大地。所以呢，消费者也能够慢慢的有意识的去看到土壤、土地、环境的重要性。啊，因为有机农产品是从外观上没有办法去看它的那个成分是不是好，或者是说是不是遵照这个有机农法的耕作方法。所以我们这一块呢，我们也特别透过这个技师人员呐，来做那个认证验证，也尽可能去来服务农民，来教导他们技师啊，能够突破啊病虫害的问题啦，或者是说那个土壤肥料营养的问题啊，我们都会来替他们来解答。那去年我们其实有超过3000位的卡友在店内累积了超过2000万的清账金额。那这2000万清账金额里面呢，我们会捐赠1/1000给和谐基金会。那其中台新银行捐赠了1/3，棉花田也另外捐赠了1/3，一共是1/6的金额。那我们非常高兴有这样的机会，是因为棉花田联名卡的卡友都是一群认同价值胜过于价格的客人，他们在意在台湾这块土地有机农业的发展，所以他们愿意将他们消费所得到的这个消费回馈不是回到卡友自己身上，而是捐赠给他们认同的和谐有机农业基金会。那透过这样的正向循环，我们相信台湾的有机农业推广会更进步。